男朋友背着我跟他的初恋抱在了一起。其实我一开始并不介意他有个同居过五年的初恋，可他前家里的合照、上锁的朋友圈无一不在提醒着我，他心里还有另一个女人的影子。我下决心要对他更好，这样他才不会离开我。我爱你。在那时候真的时间不早了，早点吃。我回来了。却有空间却快乐啊、哎、除了每天更加认真的做家务和照顾他的饮食起居外，还经常给他准备惊喜。那我给你买了你最喜欢的游戏机，给你买的滑板车，你没抢到的限量版球鞋。我们分手吧，我还是忘不了的。你的欲望啊，我鞋码好像买错了，我去换一下。我在伤痛后面成长。有时候心里明明知道最后的答案，却还是想再尝试一下。阿姨，我能和你一起跳吗？可以可以，我来教你。好在他妈妈很喜欢，并迅速接纳了我。哎呦，阿姨喝点水。谢谢谢谢谢谢。有个怀抱暖得像张床。原来爱情真的不是光靠努力就能得到的。哎，你们认识啊？不认识。有一张春梅不认识。儿子啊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我新认识的姐妹，赶快叫阿姨。为何爱是心都空荡荡。阿姨，当我听说你与他散场，谁来发现的？别绕了别绕了。三二一。及时止损，别让暴雨淋湿你。他又不愿付出爱意，那你就收回雨伞，留给自己。帅哥，给你女朋友买束花吧。这才是我女朋友。没事，我也觉得这花跟茶茶更配。嗨，九九。九九，我知道茶茶晕车，我去后面坐。我一个人在家害怕，你能来陪陪我吗？我马上陪去。没关系，去吧。别以为你一味的忍让和装傻就能让他一直留在你身边，小心他得寸进尺。求求你不属于你的花火，你读懂了我温馨的冷漠，心中的悲哀。他好看，我好看。没事，我也觉得这花跟茶茶更配。听见没有？问你话呢。我知道茶茶晕车，我去后面坐。刚刚那女的谁啊？你又要去哪？那我晚上就不等你了。你说话呀！我真是受够你了，你能不能像九九一样大度点？谁呀、啊？九九，九九，我后悔了。自从分开以后，满脑子都是你。我们和好吧。你谁啊？求求！主动放手也太便宜他，不如把他惯坏，该任何人都受不了他。最后我也不要他，毕竟毁掉一张白纸最好的办法就是写满字。我倒要看看他新女朋友到底哪里比我强。我已经打听好了，他每天下午就在这儿。哎，九九，咱们可别。喂，这么做舒服吗？舒服。你再玩游戏我就走了。哎，别闹，晋级赛呢。我真走了。三。三。二。凭什么要失望？我说你。游戏哪有你重要？你要不喜欢，那我就不玩了。
藏眼泪到心脏。亲爱的，你说我们会永远在一起吗？当然会了。如果我们分手了呢？那我就狂吃芒果，过敏而死，让你再也见不到我。宝贝，我发誓，我们会永远在一起。那你要是跟我分手的话，我就狂吃芒果，过敏而死。不许胡说。多少喜欢修炼爱情的心酸。就跟他看了一眼，你怎么就伤心成这样了？你知道我看到了什么吗？他这无所畏惧的眼神，那种坚定和自信，那就是我。你说他长得那么像我的人，我是不是应该很高兴啊？是不是说明他这辈子都忘不了我？九九，他那么像我，为什么就不能是我？我们之间的努力不简单，怀念流着泪水是一种勇敢。分手后，他官宣了，所有人偷偷爱了他好久。那个渣男居然还能找到女朋友，是哪个倒霉蛋？不过难过就好。难过，我高四还来不及呢。所谓生活，就是一半惊喜，一半遗憾是什么意思啊？这个遗憾说的会是我吗？多一个星期了，你怎么还在单曲循环这首歌呀？我只是觉得偶尔换换口味也不错。好吧。哦，你尝尝这个，好吃吗？它的口味好像变了。你怎么突然舍得买这么多零食啊？没多少钱。它离我的生活好像越来越远了。哥，帮我看看这张照片。怎么了？你看这儿，一只口红而已，没什么特别的呀。他身边有其他女生了。现在我终于可以说，别偷看了，我要去保护别的小朋友了。分手之后，我以为我瞒过了所有人，去偷偷爱他，但却连他都没有。在怎么样？喜欢你。我也喜欢我自己。打球去了。他又装傻，要我说不行还是算了吧。他要是真喜欢你，一定会主动的。九九，他怎么能跟没事人一样呢？哎，九九，你怎么不理我呀？没听见，快走吧，要迟到了。哎，啊，好渴呀，让我喝。哎，这是我喝过的。你嫌弃我呀？我的就像一片云。在你的天空触听。九九，擦擦汗吧。谢谢。他是敏感肌，我是不关心我的，怎么知道我不？得用这个。谢谢。他这算是主动吗？难道他刚刚吃醋了？啊，求求你了，帮帮我吗？好。我就知道你不会不管我的。醒醒，回家了。走吧，我送你。他应该也是喜欢我的吧？我喜欢你。你刚说什么？没什么。车要到了，我们走吧。你耳机线没插。我们这样也挺好的嘛。你不会走的，对吧？时空也会重合。我真的好笨啊，竟然被他耍了一次又一次。其实我早就该明白，男生真的喜欢你的话，一定会主动来找你的。亲爱的，生日快乐。我过生日你就请我吃这个。亲爱的，我别说了，分手吧。什么时候谈恋爱成本这么高了？也不知道是喜欢他的钱还是喜欢他的人。哎，这付出啊都是对的。凭什么只有男生给女生花钱啊？手表520礼物，手机情人节礼物，车生日礼物，怎么我过生日想吃个十块钱以上的就是高成本了？一个男人请你吃大餐不一定是爱你，但是兜里明明有钱，自己请你吃十块钱的烤串，一定是你太便宜。我跟他从小一起长大，要有什么早就有了，那还轮到你啊？你就不能和我一样把他当妹妹吗？就是啊，姐姐，你别见外，我不是来破坏你的，是来加入你们的。要不要放个他放松一下？
秦若哥哥，我好想你啊！这就是你女朋友吧？眼光不错，比上次那个好多了。这位是啊，这是我邻居家妹妹查查。秦若哥哥，我刚回国没地方住，能不能先在你这住几天呀？好啊，查查，我们这儿就一张床，可能不太方便。那我走了。嗨，别听他的，咱们小时候还睡过一张床呢，那又怎么了？走，咱吃饭去。好。秦若哥哥，能用你手上的皮鞋帮我摘下头发吗？这样吃饭不方便。只是一根皮筋而已，姐姐应该不会这么小气吧？怎么会？哎呀，你这个小混蛋！哎呀，你怎么穿着我的衣服？姐姐，你可别误会。有什么好大惊小怪？他又没带换洗衣服，穿下你的怎么了？那也该提前跟我说一声吧。哎呀，一件衣服吗？至于吗？你怎么越来越小气了？不是我气，是你们越界了。我跟他从小一起长大，要有什么早就有了，那还轮到你啊？你就不能和我一样把他当妹妹吗？就是啊，姐姐，你别见外，我不是来破坏你们的，我是来加入你们的。好，这可是你说的。查查，饭做好了吗？好了好了，马上好。查查，衣服洗了吗？查查，帮我拿快递。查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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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查查！你这也太过分了吧！不是你跟我说别见外，让我把她当妹妹的吗？我在家对妹妹就这样。你分手后被前任纠缠是种怎样的体验？你的钥匙。谢谢。那你的衣服。谢谢。你的快递放那吧。那我走了，拜拜。看他的样子好像还没放下你。你们俩瞎操心。哎，那不是你前男友吗？偏偏我们是不来点先想的。就是想复合就直说嘛，谁不知道这条路和他回家正好相反呀。明天你有时间吗？老地方等你。我今天约你出来就是想告诉你，我已经有女朋友，希望你以后不要来打扰我。没了你，最后一次，别再来烦我。开始的倾心交谈沦为平淡，谎言欲传，等不到你的晚安。生活不是偶像剧，没有人会一直等，放不下的只有你自己而已。我怀疑他已经有女朋友了。你的快递。谢谢。奇怪，男生也喜欢这么可爱的东西吗？晚安。晚安，你也早点睡。他居然有这么可爱的表情包。啊！小心点。谢谢。那我走了。他居然已经戴上小皮筋了，那岂不是……你说我该怎么办呀？哎，要我说，与其在这瞎想，还不如直接表白试试呢。嗯。他不会要跟别人表白吧？不行。哎。我喜欢你，你可以。我答应。幸福来得太突然了吧？不行，我得冷静一下。其实这已经是他第121次忘记我了。最近他发病越来越频繁，忘记的东西也越来越多。我喜欢你，戴上我的小皮筋，以后可就是我的人了。不管你走到哪，我都能一眼认出来。你看这个表情包可不可爱？把它当成我们之间的专属暗号，好不好？你这里太冷清了，我给你添点人气，以后我不在的时候就让他陪你。有时候我真的不知道怎么面对他。我喜欢你，你可以做我男朋友吗？我喜欢你，我喜欢你，你可以。原来他不是一次又一次的忘记我，而是一次又一次的爱上我。先生，今天店里搞活动，只要现场向女士求婚成功，就能免费领取一枚钻戒。那送你的情人节礼物。真羡慕有男朋友的人，过节都有礼物收，吃都堵不上你的嘴。看我闺蜜和她男朋友去旅游了。哎呀，这算什么？跟你过生日的时候带你去看樱花，找一个专业的摄影师拍照，连图都直接给你修好。嗯，
真不知道我修了几辈子的福气才找到这么贤惠的女朋友，就知道说好听的哄我。真的，等我赚了大钱，我一定买一个大钻戒向你求婚。这可是你说的。当然了，你不是想喝奶茶吗？我现在去给你买。看见了吧，让你失望的人怎么会只让你失望一次。哎，这不是他们公司发的情人节礼物吗？可能是大脑错了吧。秦风要带我去看樱花，今年生日就不跟你一起过了。哎，他都放你多少回胳膊了，你怎么还信他的鬼话？哎呀，这次不一样。不说了，我收拾东西呢。怎么还没起床？快点去收拾东西啊，快来不及了。啊，不是说好去看樱花吗？哎，我最近太忙了，给忘了。九九，帮我把戒指退了吧。九九，借过。其实他画饼的每个瞬间我都心知肚明，却总抱着一丝幻想的期待。只可惜这场感情的考试帮他作弊，他都没能及格。你别走。分手后我删掉了前任所有的联系方式，却还是忍不住窥探他的生活。他还在听这么伤感的歌，应该也还没放下吧。我越来越不满足于只窥探他生活的一角，于是偷偷用小号加了他。你好啊。从那天开始我们每天都在互动。在干嘛？刚忙完准备吃饭。泡面不健康，地址发我，我给你加餐。他是不是对每个女生都这么好？随着距离不断拉近，我也终于问出了最想知道的问题。如果前任来找你，你会跟他复合吗？我会不会说的太直接了？他怎么还不回我消息啊？犹豫了很久之后，我还是决定拨通了他的电话。喂，你好，哪位？什么念念不忘必有回响，都是骗人的，放不下的只有我罢了。喂，我们可以见一面吗？不知道出于什么心理，我还是答应了下来。你就是他前女友吧？比照片上还漂亮。你别误会，我跟他，我哥他已经不在了，只要他离走千里。有一种悲伤，对不起，只能用这种方式让你放下我。笨蛋，头像都不知道换一下。我想再看他最后一眼。他瘦了好多，我的心好疼。我可能再也醒不过来了。九九，可是我好舍求这个爱哭过去的。他填满了我的过去，却永远缺席我。到底丢哪儿了？哎，你听说了吗？有人把自己六年的暗恋写成那本小说。是被人捡到发表白墙的那个吗？高中三年，他一直是我仰望的存在。毕竟学霸和小透明之间隔着一个虔诚的距离，直到高考结束，听说他去了南方，虽然不能跟他在一个学校，但是离他近一点也好，千里只为跟他生活在同一个城市。哎，学长，请问在哪里报道呀？啊，那两位一起走吧。范雨辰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发挥的不太好。那一刻我竟然有些庆幸，仿佛连上天都在帮我。哎，要不加个微信吧，在外地有什么事儿要我相互照顾。好啊。就这样，我们第一次交换了联系方式。从此，我的偷窥习惯从微博转到了朋友圈。新上映的电影，有人一起看吗？Yes。我们走吧，电影要开始了。我会故意迟到，这样就能光明正大的跟他一起坐在后排。又迟到了，但是毕不了业。对。我有会为了跟他拍一张合照邀请他所有的朋友。我好想问他，
我可以结束这场爱。这是你写的？啊，我表白这种事儿怎么能让女孩子开口？不是吧，兄弟，考这么差还有脸笑啊？意料之中，毕竟我最后两个大题没做啊，不然怎么跟他去一所学校呢？是的，就是他，待会儿可千万别露馅了。OK， 新上映的电影，有人一起看吗？哎，你好，不好意思啊，这里有人。兄弟们帮帮忙，我想跟他单独合照。人生实践路，梦想实践你。总有一场相遇是互相喜欢的。没什么才艺，给大家表演一个美女早睡，晚安。喂，你抱老婆吗？你快递到了。我这就来拿。您好。您好。喊什么喊？什么态度啊？麻烦帮我找一下一博老婆的快递，我买的也是这个。可是你呀、啊？谁让你随便拆我快递的？我这也是为了小区安全着想，谁知道你买了些什么啊？万一有危险品呢？哎，等等，你这包里装了什么啊？鼓鼓囊囊的。就是几把钥匙啊。我怀疑里边有危险物品，打开让我检查检查。没有。哎，真没有。行了行了，走吧走吧。嘿嘿。你怎么进来的？突击检查，接到举报，最近有可疑人员进入小区，我也是为了你的安全着想。宝贝儿，我马上到家了。算你走运，有事记得叫我啊。宝贝儿，我马上到家了。行、哎，差点忘了关循环。这个人也太猖狂了，必须给他点颜色看看。别动，我怀疑你身上有危险物品，现在要检查。啊！哎呀，臭不要脸，还敢打我的主意！哎哎、啊！敢动！九九，现在是零下四度，我会一直站在这儿。我可提醒你，两个人复合后走到最后的概率只有3%。即使这样，我还是想赌一把。您的咖啡，谢谢。买咖啡都不忘跟别人眉来眼去，你当我是空气吗？看来他真的改了。你往老房间继续连麦开战呗。好嘞，明天见。明知水中的花盛开，你会发觉不再优雅。以后不准打游戏，不准和他们来往。下次啊，其实可以叫上我一起看一眼。寒山上过，我被遗弃过，曾被你种下许多道理，再大胆一次分离，分开应有分歧。哎，你回来了。可惜偏偏啊。你藏哪儿了？在家为什么不接我电话？不接电话，手机不要你。你还是跟以前一样，一点都没变。对不起，我。我们分手吧。谁还执紧手中的沙，却偏告诉你放低了牵挂。哎，他又回来找我，你说我要不要跟他复合？我可提醒你，爱情从来没有破镜重圆，大多数人都是在重蹈覆辙啊。就算这样，我也想赌一把。盛开，你会发觉不再优雅。这把要是我赢了，我们就结束异地。这把要是我赢了，我们就分手。我不在你身边，好好照顾好自己。放心吧，我现在可厉害了，连红烧牛肉都会做了。来了。
最近累吗？我最近都不加班了，一到下班点就回家。对不起啊，这次生日又不能陪你过。啊，没事儿，轩轩他们都在这儿呢，他们给我买了个特别大的蛋糕，我们正准备去吃大餐呢。开会去啊，来，那你们先玩。路上小心点。你要是不放心的话，你要是没什么事我就先挂了。哎，哎呀，八九十个圈。哎你。我吹过你吹过的晚风，那我们算不算相拥？老公，我回来了。初心半段两手空空，细雨灭口。希望我们能永远在一起。那我们算不算相拥？可人初心半段两手空空，细雨灭口。真的在你手里，刚刚明明是你赢了呀。不是我输了，是我懂了。在他拼尽全力的那一刻起，他就已经不属于我了。时空中虚空虚空。姐妹们，我分手了。看我干什么？恢复自由的第一天，难道不应该嗨起来吗？你看他分手了一点都不难过，他哪能像你说的那样就好？这么多人亮起灯，怎么定格在面膜出品和发型？我目送他们行色匆匆。电布门变得观众的电影，直到三场雪突然亮起灯，怎么定格在默默出品和发型？我目送他们行色匆匆，像个字不量力的复读生。少吃点，这么辣不怕长痘。没关系，我有。你不是不吃辣的吗？因为你想吃啊，我想陪你。这个 AHC B5 底气精品给你，它含有 95% 高纯度玻尿酸，能深度补水， 98% 高纯度维生素 B5， 能强韧修护肌肤屏障。除此之外还富含10种抑菌素，能维稳肌肤微生态群，让你的皮肤达到健康状态。好清爽啊，一点也不黏腻，没想到你这么细心。你喜欢就好，以后你一个人吃辣也不怕了。什么意思啊？我们分手吧，你自己一个人能照顾好自己，但他不一样，没有我他会哭。其实你能跟我坦白，我挺高兴的。好聚好散吧，祝你幸福。是啊，有了他不怕吃辣了。舅舅，别光说我了，你们也快去试试，现在下单三八节期间还有限量礼盒呢。别为难自己，想哭的话就哭出来吧。其实我不希望他过得好，我希望他穷困潦倒，爱而不顾。我希望他身边桃花无数，却无人爱他。我希望他夜夜想起我的好，辜负你。不过分，他要和我一样痛苦，才算道歉。